这个小女孩太可怕了，她突然冲上前，用双手捧住老师的脸，重重地亲了一口。老师被吓坏了，急忙爬起来，把小女孩叫到一旁，语重心长地说：“亲嘴只有爸爸和妈妈才可以做。”小女孩低下头，撇了撇嘴。老师的拒绝让她很没面子，也在她心里埋下了仇恨的种子。放学时，小女孩眼神阴暗的对园长撒谎说今天老师冲她脱裤子，她很害怕。园长愣住了，还以为自己听错，可小女孩又说了更多的细节，还掏出一个桃心，说是老师送给她的。园长傻眼了，但这么小的孩子肯定不会撒谎。于是到第二天，园长召开家长会，把情况告诉了小女孩的妈妈，还让其他家长提高警惕，避免孩子受到伤害。这下整个小镇都炸开了锅，大家都认为那个叫卢卡斯的男老师是禽兽，而卢卡斯却对此一无所知。直到儿子打来电话，他才发现自己莫名其妙的成了罪犯。可是无论这个罪名有多荒诞，卢卡斯也必须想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。第二天上午，他怒气冲冲地来到幼儿园，闯进园长办公室里，想讨个说法。可园长却觉得自家老师做出这种事相当丢人，直接打开后门溜了出去。卢卡斯立马跟上，大声地说出了自己的质疑。没曾想，园长坚信小女孩不会撒谎，一口咬定她就是禽兽。激愤之下，还说出了小女孩的名字。卢卡斯顿时愣住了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小女孩的父亲是他最要好的朋友，为什么会平白无故地诬陷自己？他还想追问，可赶来的家长却恶狠狠地把他轰了出去。卢卡斯郁闷地离开幼儿园，来到小女孩家里，想找他父亲聊一聊。朋友也不相信卢卡斯会对自己女儿做出那种事，于是很热情地招待了他，想听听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可是小女孩那天成熟的行为让卢卡斯实在不知该怎么开口。结果他支支吾吾的样子，在朋友眼里却成了心虚的证明。再加上妻子的煽风点火，朋友对他彻底失去了信任。就在这时，小女孩听到动静，裹着被子出来看热闹。看到老师和父亲在争吵，她突然发现事情好像闹大了。于是趁卢卡斯走后，小女孩有些心虚的对母亲说出了真相。然而母亲听到后却以为女儿只是害怕才这么说，根本没当一回事。就这样，在父母的保护下，女孩很快便把这个天大的谎言忘得一干二净，过起了幸福快乐的日子。然而女孩完全不知道，她的谎言彻底毁了卢卡斯的生活。卢卡斯不仅丢了工作，还被警察禁足在家，他只好每天把自己锁在屋里，像行尸走肉一样消磨时光。这天下午，卢卡斯突然听到门外有动静，他以为又有人上门找茬，于是小心翼翼地握住把手，一把将门打开。不料等他看清来人的样子，却大吃一惊，门外不是别人，居然是他朝思暮想的儿子。卢卡斯乐坏了，马上把儿子抱在怀里，过了好半天才肯松开。父子重逢，他紧绷的神经终于放松下来，露出了开心的笑容。卢卡斯把儿子领进屋，轻描淡写地讲述了最近的遭遇。儿子不相信爸爸会做出那种事，心里很难受，忍不住哭了出来。见儿子如此信任，男人十分感动，父子俩再次拥抱，很久都没有分开。第二天，儿子出门帮爸爸买东西，可就在付钱时，超市经理却目光炯炯地走过来说他是禽兽的儿子，这里不欢迎他。儿子有些生气，但经理正义的眼神却让他不知该怎么反驳，只好灰溜溜地离开。然而祸不单行，等儿子失落地走到家门口，却发现爸爸被2个警察夹在中间，还没来得及说上2句话，便被塞进车里带走。儿子顿时慌了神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于是他敲响了小女孩家的大门，想找来小女孩的父亲求情，让警察把爸爸放出来。有些讽刺的是，爸爸刚被警察带走，而他们家却在开派对。虽然朋友很礼貌地把他迎进屋，但大家鄙夷的眼神却让儿子无比愤怒。他质问小女孩为什么要撒谎骗人，可小女孩早把这件事忘了，根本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听到这话，儿子顿时气得失去了理智。儿子忍住眼泪，狼狈地离开了朋友家。他没地方可去，只好冒着雪连夜走到了隔壁镇子，来干爹家寻求庇护。幸运的是，干爹一家很相信他们父子俩，热情地把他迎进屋，还十分体贴地为他准备晚饭。儿子没心情吃饭，着急地询问父亲的情况，不料干爹却说出了一个天大的好消息。原来在警察取证的这段时间，幼儿园里有7、8个孩子都声称自己被卢卡斯侵犯过，还把他们家的地下室描述的有模有样。可让人无语的是，他们家根本没有地下室，孩子们的口供全是胡编乱造。果然，等到第二天下午，卢卡斯被无罪释放，重新回到了儿子身边。
晚上，他们回到家，一起准备晚饭。父子俩闲聊着，享受难得的亲子时光。日子似乎总算恢复了平静。然而，下一秒，一块硕大的石头破窗而入，差点砸在卢卡斯身上。父子俩吓坏了，躲在桌子下面不敢露头。过了很久，卢卡斯才拿起棍棒，壮着胆子走出门。可外面却根本没有人影。就在他气愤不已时，突然看到地上有一个黑色塑料袋。卢卡斯心头一跳，慢慢走上前，把塑料袋打开。他们家的狗狗被人勒死，骨头也被打断，像破布一样被塞在袋子里。儿子怒吼着，抓起锄头想和镇上的人拼命，可这又有什么用呢？他就算再勇敢，也战胜不了全镇人的偏见。隔天清晨，天空下起瓢泼大雨，卢卡斯把儿子送走，自己则在院子里刨好坑，把可怜的狗狗安葬。安葬好狗狗，雨也停了。卢卡斯虽然很消沉，但还是勇敢地走出家门，想去超市买一些食物。然而，等他来到超市，卖肉的却不肯把肉卖给他。卢卡斯有些诧异，明明警察已经证明了他的清白，为什么镇上的人还要这样对待自己？他执着地站在柜台前不肯离开，没想到高大的屠夫看他不走，竟然直接过来，抬手就是一拳。超市经理看见，非但没有阻拦，反而还叫来员工，狠狠地把他揍了一顿。卢卡斯本想反抗，可双拳难敌四手，在众人冷漠的注视下，他被扔到门外，重重地摔在地上。卢卡斯忍住疼痛，挣扎着想站起来，可员工还嫌不解气，又拿起罐头狠狠地砸，直到把他砸得头破血流，才肯罢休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卢卡斯迷迷糊糊地站起来，他满脸是血，头也破了。可眼神却前所未有的坚定，此刻心里的委屈全部变成怒火。卢卡斯一瘸一拐地走进超市，想把自己买的东西拿走。屠夫见他还敢回来拿，气愤地走到他面前，想再教训一顿。可是卢卡斯这次却不再沉默，他眼神坚定的样子把经理吓坏了，急忙让员工把东西还给他。然而回到家里，卢卡斯并没有做饭，而是到客厅里坐着发呆，似乎在等待着什么。当12点的钟声响起，他洗完澡，处理好伤口，接着又换上西装，挺胸抬头的出了门。他冒着雪一路走到教堂，想在全镇人面前讨个说法。当卢卡斯踉跄着走进大厅，所有人都傻眼了，可他却并不在意别人的目光，十分淡定地坐在了凳子上。没一会儿，镇上的儿童合唱团登场了，在祥和的歌声里，卢卡斯眼中含着泪，扭头看向朋友。当他发现朋友并没有想象中愧疚的样子，反而还和妻子一起窃窃私语时，便彻底崩溃了。卢卡斯失落地转过身，开始痛苦地抽泣。40年友谊居然被一个小女孩的谎言摧毁，这样的打击实在是让他心寒不已。最后，卢卡斯终于忍不住，他果断起身，来到朋友身前，崩溃地发泄着自己的委屈和怒火。朋友的态度让卢卡斯失去了理智，他挥舞拳头，狠狠砸在朋友脸上，全场都愣住了，没人敢阻止。卢卡斯的爆发击碎了镇民们的虚伪，在座的每个人都像是被掐住脖子一样，再也没了当初嫉恶如仇的气概。直到他被赶出教堂，镇民们都不敢说一句话。时光荏苒，春去秋来，镇民们似乎已经重新接纳了卢卡斯，大家就像什么也没有发生过，相互微笑和拥抱。这天，镇上的人齐聚一堂，可卢卡斯却察觉到有些不对劲，他从大家微妙的眼神中发现了一丝深埋的鄙夷和不屑。但今天是儿子的成人礼，卢卡斯并没有多想，反而有些自嘲地笑了笑。然而就在他们外出狩猎时，意外却发生了。这一枪充满了警告的意味，彻底击碎了卢卡斯对人性的幻想。此时此刻，他不再觉得委屈或者愤怒，而是感到一种深入骨髓的寒冷，从脚底窜上脑门，久久不能消散。